伙伴们好，今天的最高气温仍然达到了38.5度。摸了一下这个花架上面的肉肉，叶片还是挺硬挺的。今年我们川渝地区遭遇了一个历史罕见的变态的高温天气，不仅温度高，而且持续的时间很长。所以最近一段时间，我的主要任务就是在这热辣滚烫的天气里，跟我的肉肉一起战高温都酷暑了。现在是早上的8点半，我家南露台上的遮阳网已经拉上了。得亏我今年买了这张遮光率高达 95% 的遮阳网。我是8月5号抓住了一个短暂的降温天气，给我的这些肉肉浇过一次水，到现在已经有25天左右的时间了。因为有了这张厚厚的遮阳网的保护，目前为止它们的状态还可以。除了少数几盆薄叶系的肉肉之外，其他的肉肉的缺水程度都不算是太严重，还可以再扛几天。这几天我暂时就不需要考虑给它们浇水的问题了。这是我楼下阳台上的肉肉。昨天早上我已经把大部分的肉肉都从外置的花架上面搬到了阳台的里面。它们同样是在8月5号的时候也浇过一次水，但是由于这个花架上面的遮阳网遮光率只有 75%， 比楼上的遮光率要低，所以这些肉肉就明显的很缺水了，叶片蔫巴得特别的厉害。考虑到天气预报显示未来这个高温还要持续10几20天，肉肉虽然抗旱，但也不能够长时间缺水，所以我打算给它们创造条件浇一次水。现在是晚上的10点钟左右，水已经准备好了。在高温天气给肉肉浇水后，特别容易感染炭疽病和烟霉病，所以我在水里面加了一些阿米妙收，也叫苯甲灭菌酯，它可以称得上是治疗和预防炭疽病和烟霉病的神药。由于是预防为主，所以对的比例是1比2000。这次我直接用了这个电动喷雾器来浇水。晚上的光线很不好，我一只手也不太好操作，我就简单的做一下示范吧。肉肉的表面要喷一下，重点是要喷到盆土上面，沿着盆的周围喷一圈，就好像是给肉肉灌根一样，但也不能把盆土喷得太湿太透。高温天气给肉肉浇水不能够浇透，防止盆土浇水后长时间不干，把肉肉的根系闷坏。用刚才的方法把所有的肉肉都喷了2遍之后，我感觉盆土的水分还是补充的不够，于是我又找了一个溜边浇水的神器，来给所有的肉肉又溜边浇了一次水。给大家仔细的看一下我这个溜边浇水的神器吧。其实它就是这样的一个尖嘴的转换瓶盖，在网上花了1块8毛钱，就一共买了5个，直接拎到矿泉水瓶子上面就可以了，比我之前用的弯嘴壶还要方便。推荐小伙伴们也可以去买一个这个小东西，小物件大用途。毕竟养多肉都少不了要做溜边浇水这件事。现在是我浇水之后的第2天早上，也就是今天早上。我昨天晚上又给花架移了一个位置，把它搬进了我家的客厅。昨天晚上客厅的空调开了一整夜，旁边的这个电风扇也对着这些肉肉吹了一整夜。这2天正好是周末，反正我在家的时候客厅也要开空调，我就打算让这些肉肉这2天就摆在这里。我这次给它们浇的水还是有点偏多，等盆土干一点之后再给它们搬出去。本来在极端的高温天气里是不适合给肉肉浇水的，但我这次也是没有办法了。
它们已经干了25天了。高温持续的时间太长了，再这样干下去的话，肉肉的根系就完全枯掉了。所以我创造了这个条件，给它们浇了水，希望它们能够平安吧。后续的情况我会继续分享给大家的。欢迎小伙伴们跟我一起陪着这些肉肉打败这只凶狠的秋老虎。好了，今天的分享就到这儿咯。